一周不重样的7种吐司做法，早起5分钟就搞定。第一道，先不开火淋入鸡蛋液，放入面包片，均匀的裹上鸡蛋液，撒点黑黑的白芝麻，开小火煎至蛋液定型，迅速翻面。1片生菜、火腿片、番茄酱，把两边折起来，三明治就做好了。早起5分钟，有菜又有肉，一口下去5种营养。第二道，吐司去边，挤一层沙拉酱，再盖一片吐司，切成小方块，四边刷上一层沙拉酱，再蘸上肉松海苔碎。碗里倒入100克酸奶，1个蛋黄，搅拌均匀后涂在吐司片上面，空气炸锅170度烤6分钟即可。海苔肉松吐司这样做真的太香了，家里孩子超爱吃。第三道，一起来做这个超好吃的吐司酸奶西多士吧。做法非常简单，吐司去边，分成4小块，放1勺酸奶，再盖上吐司，裹上一层蛋液，放进空气炸锅中，170度烤8分钟，中途翻面，香甜松软，奶香浓郁，好吃到停不下来。第4道，解锁吐司的新吃法，焦香酥脆，绵软拉丝。早餐吃剩下的吐司，擀成薄片，放上芝士碎、火腿肠，卷起来用牙签固定好。我1圈鸡蛋液，炸锅给1张灰油纸，放入空气炸锅180度10分钟，吐司芝士卷就做好了。外皮焦香酥脆，内里绵软拉丝。第5道，教你做香甜酥脆的蜂蜜吐司，酥酥脆脆，好吃到爆。打2个母鸡下的蛋，适量的鲜牛奶，搅拌均匀。快过期的吐司切成2半，裹满蛋液，撒上88粒黑芝麻，空气炸锅180度10分钟，中途刷层蜂蜜，香甜酥脆的巨好吃，真的太香了。家里的大小朋友都特别喜欢，喜欢的收藏试试吧。第6道，教你复刻甜品店爆火的奶香小排包，2个顺产的鸡蛋，加淀粉、白糖、牛奶、黑芝麻，搅拌均匀过筛，吐司切小块，表面刷上调好的蛋液，放入空气炸锅170度12分钟，中途翻面，再挤上蜂蜜或者炼乳，香甜酥脆，真的超级好吃。第7道，一定要试试这个奶香松软的吐司烤蛋奶，2个顺产的鸡蛋，1勺糖，80克纯牛奶，搅拌均匀，炸锅放锡纸盘，吐司4小块，淋上蛋奶液，再撒点白糖，150度烤25分钟，香甜酥脆，好吃到停不下来。